1944年9月13日凌晨4点30分，法国南西西部265号高地勃朗宁 M1919A2 机枪已经连续射击了17分钟。一等兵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突然听到了每个机枪手最恐惧的声音，30口径子弹稳定的吼叫声变成了不规则的断续声，然后完全停止了。在只有夜光弹和爆炸迫击炮照亮的黑暗中，这位来自爱荷华州的19岁农场少年发现自己盯着600磅卡住的钢铁，而这挺机枪本该保护他的连队免受德军反攻，那些德军正威胁要攻陷他们的阵地。透过黎明前的黑暗，麦金利能听到德军发号施令的独特声音，距离不到200码。第26部兵团第2营在连续战斗36小时后占领了这个山头，但现在第15装甲掷弹兵师的部队正试图在美军巩固阵地之前夺回它。排里的另一挺机枪20分钟前被迫机炮直接命中摧毁了。麦金利的武器现在是唯一能阻止德军步兵冲到美军散兵坑的自动火力。他的副射手来自芝加哥的2等兵埃迪·科瓦尔斯基已经阵亡，死于同一次炮击。那次炮击让机枪阵地布满了泥土和碎片。他的弹药手已经负伤撤离，麦金利独自面对着一件在最需要的时刻变成400磅镇止的武器。而此时600名德军正在向山坡上推进。接下来4分钟发生的事不仅拯救了麦金利的连队，还展示了美军训练、工业品质和个人主动性如何结合，创造出能在不可能的压力下表现非凡的士兵。这位9个月前还从未见过机枪的农场少年，即将把在爱荷华州马歇尔县修理拖拉机学到的经验应用于解决一个军事训练手册说需要军械室才能修理的问题，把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带到265号高地的道路始于1925年3月7日，在爱荷华州马歇尔敦郊外一个160英亩的农场。作为罗伯特和玛丽·麦金利4个孩子中的老二，詹姆斯在大萧条时期长大，很早就学会了生存需要用现有的任何资源凑合。麦金利家的农场用的是通常已有几十年历史的设备，靠临时改造和机械智慧维持运转。到12岁时，詹姆斯已经负责维护农场那台老旧的法梅尔 F-20 拖拉机，这是1924年的型号，需要不断调整和维修。最近的修理工在14英里外的马歇尔敦，这段路程在收获季节对家里来说几乎负担不起。年轻的詹姆斯学会了通过声音诊断问题，通过触摸和观察来理解机械系统，用手头现有的任何工具解决问题。他的父亲罗伯特·麦金利是第一次世界大战的退伍军人，曾随第42彩虹师在法国服役。他叫儿子说，机器是有逻辑的，只要你懂他们的语言，他们就会按你的意思运作。当某样东西停止工作时，是因为某个部件坏了，某个部件移位了，或者某个东西跑到了不该去的地方，找到那个东西，修好它，机器就会重新运转。这种机械哲学将被证明比任何正规教育都更有价值。詹姆斯在马歇尔敦高中读到高3 ，1942年辍学帮忙打理农场，因为他哥哥参军入伍海军了。他在那一年里维护着本该在几十年前就该更换的设备，在父亲年迈、弟弟妹妹太小无法干重活的情况下，保持农场的生产力。征兵通知书于1943年4月15日送达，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现年18岁，被要求于5月3日到爱荷华州道奇堡报到入伍。在德克萨斯州沃尔特斯营的基础训练持续了13周。麦金利证明自己是个优秀的射手，以 M1 加兰德步枪专家资格通过了考核，但他真正的特长在武器熟悉训练中显现出来。第7周机枪训练期间，教官们演示勃朗宁 M1919AI。当机枪在演示中突然卡壳时，麦金利在故障排除后走到教官面前，中示那次卡壳是因为缓冲弹簧磨损了。
你能听到在枪击完成行程前他就触底了，附近黄也弱了。这就是为什么他在回程时短行程西奥多·布朗斯基上士，一位在卡塞林山口和西西里岛作战的功勋老兵，盯着这个爱荷华州农场男孩。你他妈怎么知道的？听起来就像我爸的拖拉机器门弹簧变弱时的声音，相同的节奏，相同的故障模式。时机不对，是因为磨损的弹簧无法足够快地让运动部件回位。布朗斯基拆开了机枪，发现麦金利是对的。教官在麦金利的训练档案中做了个记录：卓越的机械天赋，建议接受专业训练。但这个记录没有下文。军队需要欧洲战区的步兵。二等兵麦金利继续走完步兵培训流程。到1943年12月，二等兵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准备好分配到作战部队了。前往欧洲的旅程于1944年1月8日开始，穿越潜艇出没的海域花了9天时间。麦金利把大部分时间都在甲板下的舱室里度过，那里挤满了几百人。他学会了尽管噪音和晃动不断仍能入睡，适应了军队赶紧等待的文化。3月初，他接到命令，被分配到第26步兵团第1步兵师，也就是大红翼师，当时正在为后来的诺曼底登陆做准备。麦金利于1944年3月9日在多切斯特附近的训练区加入了该团。第1步兵师是一支经验丰富的部队，曾在北非、西西里岛和萨莱诺作战，但到1944年初，伤亡已经消耗了师里的经验丰富人员。像麦金利这样的补充兵填补了即将面对史上最雄心勃勃的2期作战的队伍。如果你觉得这个故事引人入胜，请订阅频道。我们每周为你带来历史上令人难以置信的真实故事，关于勇气、创新和改变事件进程的非凡个人的故事。点击订阅按钮并打开通知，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这些非凡的故事。第1步兵师于1944年6月6日在奥马哈海滩登陆，被分配为第26步兵团第2营翼连机枪班弹药手的二等兵麦金利于7点15分涉水上岸，直接进入使奥马哈海滩成为美国牺牲代名词的火海。麦金利的班长威廉·帕特森中士在登陆几分钟内就被机枪火力击毙。班里的机枪手詹姆斯·罗德里格斯下士在他们到达海堤时被炮弹碎片严重打伤。麦金利这个对武器训练最少的弹药手突然发现自己因战场需要被提升为机枪手。在猛烈的炮火下，麦金利和他的心腹射手二等兵埃迪·科瓦尔斯基把他们的勃朗宁 M1919AI 拖到一辆瘫痪的谢尔曼坦克后面。在接下来的4个小时里，他们为试图突破德军防线的步兵提供掩护火力。麦金利那天发射了超过3000发子弹，因过热更换了2次枪管。到夜幕降临时，一连伤亡达 43%， 但他们夺取了峭壁并向内陆推进。麦金利在火力下证明了自己。更重要的是，他对武器行为有了深入的了解。通过持续使用，他学会了听枪声的变化、弹簧疲劳的声音、摩擦增加的声音、枪管过热时发射速率的微妙变化。诺曼底之后的3个月里，第1步兵师向巴黎推进，然后进入洛林。麦金利和科瓦尔斯基继续作为机枪组作战，进行了几十次交火，多次近距离接触以及无休止的战壕战。到8月底，麦金利已经被提升为1等兵，并因在圣洛附近的行动获得了铜星勋章。但真正考验将在9月到来。到1944年9月初，盟军已经穿越法国，逼近德国边境。第3军的巴顿将军正在推进洛林，目标是拿下梅斯和跨越摩泽尔河。第1步兵师作为第3军第5军的一部分，负责夺取南希，这是一座摩泽尔河以西的重要工业城市。德军守军主要由第15装甲掷弹兵师和第553国民掷弹兵师的部队组成，
决心拖延美军推进，让更多部队撤退到齐格菲防线。9月12日，第26部兵团第2营被命令夺取南西西部一系列低矮的山丘，这些山丘主导着通往城市的道路。265号高地是这些山丘中最高的一个，从周围平原上升150英尺，提供了整个区域的观察点和机枪射界。攻击始于午夜刚过。在炮兵准备和迫击炮弹幕的支持下，1连现在由哈罗德·弗里曼上尉指挥，从山的东侧接近。麦金利和科瓦尔斯基的机枪组被分配到第2排，最初的攻击遭到了零星抵抗。德军占领者是一支来自第553师的减员连，主要由年长的预备役人员和最近的征召兵组成。在凌晨3点之前，美军占领了山顶，俘虏了大约40名囚犯，并开始构筑防御工事。但德军指挥官不打算轻易放弃这个高地。黎明前，第15装甲掷弹兵师的2个连，大约250名士兵发动了反攻。这些是经验丰富的部队，许多在东线作战过，他们知道如何在困难条件下作战。反攻始于凌晨4点15分，大规模迫击炮弹幕，德军炮火在黑暗中的火光中瞄准，准确地落在美军阵地。弗里曼上尉立即被炮弹碎片击毙，第1排的排长负伤。几分钟内，一连失去了大部分军官和几名士官，防御变成了一系列孤立的小规模行动。每个班、每个火力组独立作战。第2排在一连防线左翼的阵地成为防御的关键点。麦金利和科瓦尔斯基将机枪架设在一个浅壕沟里，可以射向通往山顶东北坡的主要道路。当德军步兵开始推进时，麦金利开火了。M1919 AI 以每分钟400到600发的速率发射，在黑暗中发出持续的咆哮。夜光弹划出弧线，标示着子弹的路径。麦金利以短点射和长点射交替射击，节省弹药，同时保持持续压制。他们来了，科瓦尔斯基喊道，指着一群人影在100码外的黑暗中移动。麦金利调整瞄准，发射了一个15发的点射，人影散开，但继续前进。他又发射了一次，再一次。M1919 咆哮着吐出弹壳，来复线把子弹送入敌群。在接下来的17分钟里，麦金利维持着连续火力，科瓦尔斯基装填弹药袋，监控弹药供应。在麦金利换弹袋时，承担观察员的职责。他们烧掉了3条250发的弹药袋，750发子弹，并开始装填第4条。就在那时，灾难降临。一发迫击炮弹在距机枪阵地15英尺处爆炸，爆炸没有直接击中他们，但冲击波掀起了一片泥土、岩石和碎片，直接扑向机枪。科瓦尔斯基被一块弹片击中喉咙，立即死亡。麦金利本人被冲击波震得头昏眼花，暂时失聪。当他的感官恢复时，他意识到机枪停止射击了。在黑暗中，主要依靠触觉，麦金利开始诊断。他首先检查最明显的问题：弹药袋完好吗？是的。弹壳是否卡在枪室里？不。枪管是否过热到变形？不。虽然热，但仍在可接受范围内。他拉动枪栓，它移动了，但感觉不对，阻力太大，行程在完成前停止了。有东西阻碍着枪击循环。麦金利的训练让他知道标准程序。如果武器出现他无法立即清除的故障，他应该切换到备用武器。标记这个为需要军械室维修，并继续执行任务。但没有备用机枪，排里的另一挺机枪已经被摧毁了。最近的其他自动武器在40码外，属于另一个排，并被部署来覆盖不同的接近路线。通过黑暗，麦金利听到了德语的喊叫声，越来越近了。他估计进攻者现在距离不到200码，正在稳步接近。没有机枪火力，他们会到达美军散兵坑。到那时，战斗就会变成致命的近距离混战。麦金利根据训练做出了决定，但不是按手册规定的。他要修好这挺机枪。他从口袋里掏出一把小折刀，这是父亲在他离开爱荷华州时给他的。
一把凯斯3刃刀已经陪伴麦金利家族3代人了。用刀上的小手电筒，他开始拆卸枪机组件。M1919的枪机组相对简单，枪机体、撞针、机针、弹簧几个小零件，在理想条件下，干净的工作台、适当的工具、充足的照明，一个训练有素的军械士可以在5分钟内拆卸和重新组装它。麦金利没有这些条件，他在一个肮脏的弹坑里工作，用手电筒照明，同时听着德军接近的声音，知道每一秒都很重要。他的手稳定地工作着，尽管情况紧急，多年来修理农用设备培养的技能现在变得至关重要。他能通过触觉理解机械系统，即使在无法看清的情况下，也能诊断问题。枪机划出了枪机体，麦金利用手指检查表面，寻找感觉不对的东西。就在那里，在枪机面上，在机针孔的正下方，他感觉到一个小的不规则物，一块金属，可能来自迫击炮弹片，嵌入了钢铁表面。这块碎片可能不到1/4英寸长，阻止了枪机完全闭锁。每次麦金利试图让枪循环时，枪机会向前移动，但这块凸起的金属会阻止它完全就位。没有适当的闭锁机针，就无法激发敌火，武器也就无法射击。问题诊断出来了，现在是解决问题的时候了。麦金利掏出他的折刀，展开主刀片，用拇指稳住枪机。他小心地将刀尖插入金属片的边缘。第一次尝试失败了，碎片太深地嵌入了。他调整角度，施加更多压力，金属对金属的阻力，然后碎片松动了。麦金利把它挑出来，一小块参差不齐的金属消失在黑暗中。他再次用手指摸过枪机面，表面还是凹陷的，有轻微的凹痕，但碎片已经没了。他重新组装枪机组，将其划回枪机体，检查其他明显的损坏。一切似乎都很正常。他重新组装机枪，拉动枪栓，枪机平滑的循环，枪栓无阻碍的回位。整个维修过程花了大约90秒。麦金利拍打机枪的一侧，让一条新的弹药带就位，拉动枪栓，给枪上膛，瞄准大致朝向德军最后已知位置的方向，然后扣动扳机。M1919咆哮着恢复了生命，子弹从枪管喷出，夜光弹在黑暗中划出弧线，通往山顶的道路再次被自动火力扫射。德军进攻在距离美军阵地150码处突然暴露在重新恢复的机枪火力下停滞了。前排士兵趴倒寻找掩护，后排犹豫了，动力丧失了。进攻的势头一旦中断，就很难恢复，尤其是在黑暗中面对预先准备好的阵地时。麦金利继续射击，以有节制的点射节省弹药，但保持足够的火力密度，以防止德军重新组织。他瞄准运动，瞄准声音，瞄准任何在黎明前的微光中显现的人影。5分钟后，其他美军士兵从冲击波和混乱中恢复过来，开始用步枪火力加入。一挺勃朗宁自动步枪从40码外加入，增加了更多的自动火力。集体的美军火力创造了一道无法穿透的屏障，德军进攻瓦解了，被困在开阔地形上，在日益增长的日光中无法前进或后退。越来越多的士兵投降到凌晨5点15分。据麦金利修复机枪后45分钟，战斗结束了。一连守住了265号高地，德军损失了大约160人，死亡、受伤或被俘。美军伤亡23人，死亡47人，受伤，但阵地保住了。当黎明的光芒照亮战场时，第二排剩余的人员检查了损失。科瓦尔斯基的尸体被轻轻地从机枪阵地移走，4名其他士兵已经阵亡，几乎所有人都受伤了，虽然大多数仍能战斗。临时接管一连指挥的威廉·麦克丹尼尔中尉检查了阵地。当他到达麦金利的机枪时，他注意到步枪周围的弹壳数量，数百发空弹壳，证明了密集射击。你整晚都在射击吗？1等兵，麦克丹尼尔问道。没有，长官。
枪在进攻高峰期卡壳了，我不得不修理它，在战斗中。是的，长官，枪机面上有一块弹片，我把它清除了，机枪就恢复工作了。麦克丹尼尔更仔细地看了看这个满身泥土、筋疲力尽的一等兵。一等兵标准程序是报告故障武器，切换到备用武器。没有备用武器，长官，这是排里唯一能工作的机枪。如果我不修理它，德军就会突破。麦克丹尼尔点了点头。你从哪里学会野外维修机枪的？我爸教我怎么修拖拉机，长官，原理是一样的。找到不对的地方，修好它。中尉没有立即回答，然后他拍了拍麦金利的肩膀。干得好，一等兵，该死的好。那天晚上，当一连巩固他们在山上的阵地时，麦克丹尼尔中尉向营指挥部提交了报告。他在麦金利的部分写道：一等兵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在敌人进攻的关键时刻展示了非凡的主动性和机械技能。当他的机枪卡壳时，在没有可用备用武器和敌军步兵接近的情况下，一等兵麦金利在战斗条件下进行了野外维修，恢复了他的武器，并为击退敌人进攻提供了关键火力。他的行动防止了敌人突破，挽救了无数生命。建议授予银星勋章。2周后，在265号高地被攻克后继续推进的作战行动中，麦金利被提升为下士。到10月初，随着战斗经验丰富的士官伤亡人数增加，他又被提升为中士，并被授予自己的机枪班。银星勋章于11月颁发，授勋仪式在贝尔福附近的一个临时指挥所举行。当时第1步兵师正准备参与阿登森林的冬季战役，也就是后来所说的突出部战役。第1师师长克利夫特·安德鲁斯少将亲自颁发了勋章。引文写道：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中士，美国陆军3505万9387号，因在法国265号高地对抗武装敌人的行动中表现出的英勇行为而被授予银星勋章。1944年9月13日，在激烈的敌人反攻中，麦金利中士的机枪在关键时刻出现故障，意识到没有这个武器就无法阻挡敌人突破。麦金利中士在战斗条件下进行了野外维修，恢复了他的武器，并提供了击退敌人进攻所需的火力。他的技术技能、冷静决断和对责任的奉献体现了军人传统的最高标准，为美国陆军增光添彩。麦金利和第1步兵师继续战斗到整个欧洲战役结束。他在阿登森林，在突破齐格菲防线，在穿越莱茵河，在德国本土的最后推进中作战。到战争于1945年5月8日结束时，中士麦金利已年满20岁，经历了11个月的持续战斗。一连的官方伤亡统计数据讲述了一个残酷的故事：从1944年6月6日到1945年5月8日，该连的伤亡人数为314人，而其编制人数为193人。这意味着该连被更换了1倍半以上。麦金利是从诺曼底到德国持续服役的17名士兵之一。他获得的银星勋章承认的不是超人的英雄主义，而是在压力下应用的智慧主动性。麦金利没有冲锋机枪巢或单枪匹马摧毁敌人坦克，他只是拒绝接受他的武器无法操作，运用机械知识解决问题，并在迫切需要时让他的枪恢复运作。这种模式在数百个战场上重复了数千次，对美国胜利的贡献不亚于战略决策或技术优势。个别士兵解决问题、维护设备和适应环境的累积效应，创造了压倒性的战术优势，击败了往往拥有更优训练或装备的敌人。战争结束后，中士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于1945年9月返回爱荷华州马歇尔顿。他于9月23日在威斯康星州麦克伊堡退伍。他没有回去务农，他利用退伍军人权利法案的福利进入爱荷华州立大学学习机械工程。他于1949年毕业，在爱荷华州滑铁卢的约翰迪尔公司工作，从事拖拉机设计和农业设备开发。
他的军事经历深刻影响了他的工程生涯。他强调可靠性而非创新，认为设备需要在恶劣条件下持续工作。他设计的维护程序是士兵可以遵循的，假设工具和训练都很有限。他认为机器应该让操作者能够理解，而不是只有专家才能修理的神秘黑盒子。麦金利很少谈论他的战斗经历，像他那一代的许多退伍军人一样，他认为战争是需要度过然后抛诸脑后的事情。他的孩子们知道他在欧洲服役过，知道他因英勇行为获得过勋章，但了解的细节很少。1976年，一位研究第一步兵师历史的作家采访了麦金利关于265号高地的事。当时51岁的麦金利最终同意了。这次采访揭示了他对32年前发生的事情的看法。那天晚上我没做什么特别的事，枪坏了，我修好了。当设备坏掉时，你就是这么做的。你找出问题所在，然后修好它。我爸在我12岁修我们的拖拉机时就教给我了。军队教我勃朗宁是怎么工作的。我只是把我已经知道的和我学到的结合起来，解决了问题。当被问到关于勇气时，麦金利回答说：“我没有想勇气的事，我在想，如果我修不好这把枪，很多人会死，可能包括我。”恐惧让你非常清楚地专注于需要做什么。我很害怕，但我也在专注于机械问题。我的手很稳，因为我明白自己在做什么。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于2006年2月14日去世，享年81岁。他的讣告简短提到了他的军事服役。第二次世界大战退伍军人，在欧洲随第一步兵师服役，因战斗中的英勇行为获得银星勋章。对他的邻居和同事来说，他是吉姆·麦金利，一位过着富有成效生活的退休工程师。但对研究小规模作战和战斗中个人主动性的军事历史学家来说，麦金利代表着重要的意义。他的故事说明了美军的作战效能不仅来自优越的资源，还来自单个士兵的素质、对机械理解的强调、对主动性的鼓励。假设士兵会创造性地解决问题，这些方法创造了能够适应和克服挑战的部队。麦金利经历中的更广泛教训仍然具有现实意义。首先，机械理解很重要。理解他们装备的士兵可以在程序性知识失效时维护和修理它。第二，先前的经验提供了意想不到的优势。麦金利的农场背景给了他比额外军事训练更有价值的机械直觉。第三，必须鼓励主动性。麦金利做出了尝试修理的决定，而条令说这是不可能的。这个在极端压力下由一个19岁一等兵做出的判断被证明是正确的。第四，小行动可以产生大后果。取出一块小金属片花了90秒，但阻止了可能影响整个作战的德军突破。各级领导层应该认识到，初级人员的个人行动可以影响远超出他们直接情况的结果。麦金利在265号高地修理的那挺机枪一直服役到1945年3月，当时因为枪管磨损而最终报废。此前已发射了超过60,000发子弹。这把枪科尔特序列号473298仍然存在于一个军事博物馆的收藏中，附带着他的服役记录，包括1944年9月野外维修的记录。山丘本身现在只是南西西部乡村的另一处低矮高地，没有任何标记。当地的法国居民对那里发生的战斗知之甚少，大自然已经抹去了战斗的证据，而曾经有数百人为争夺这个位置而战斗和死亡。但在第一步兵师的历史中，在军械部门的训练项目中，以及在火力下士兵主动性的范例中，265号高地仍然具有重要意义。那位用口袋刀修好卡壳机枪的19岁农场少年，展示了整个战争期间美国士兵的特质：实用智慧、机械天赋、压力下的冷静，以及在解决方案可行时拒绝接受失败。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的故事提醒我们，军事历史不仅仅是关于将军和大战略，它是关于在不可能的情况下解决眼前问题的单个士兵。它是关于刚刚高中毕业的年轻人，
他们发现自己负责在参军前从未见过的武器，并且学会了这些系统，足以在可以想象的最恶劣条件下保持它们运作。它是关于农场男孩和工厂工人、机械师和学生，来自各行各业的人们，他们将个人技能贡献给集体胜利。它还关于美国的军事训练方法，这种方法信任士兵去思考、去理解、去即兴发挥，并在情况需要程序未涵盖的行动时主动采取行动。那天晚上，在265号高地，当一等兵詹姆斯·罗伯特·麦金利从枪机面上取出一小块弹片，并让他的机枪恢复运作时，他没有考虑更大的影响，他在考虑解决一个机械问题，这样他和他的战友就能活到天亮。但在那个专注的、实际的时刻，他体现了帮助美国赢得全球战争的原则。这位修好卡壳机枪的19岁农场少年改变了一场战斗的进程，帮助攻占了一座城市，并说明了数百万士兵的个人卓越表现如何累积起来，战胜了世界上见过的最强大的军事力量。他的故事解释了美国如何取得胜利，不是通过超人的英雄主义或奇迹武器，而是通过在国家最需要的时候成为非凡士兵的普通公民的累积能力。